吃，你说是不是？哎，对，干嘛不照顾咱自己哥们儿？对，没错。哎，千万别打折啊！你要敢提这事儿，回头我给你急。没错，没错。我前妻啊，算是发小，从小一个院长啊。哎，你不是说你们家院是祖传的吗？怎么会有外人住进来？这说起来话长了。我们家那院啊，是我妈的祖上传下来的。不是文革的时候吗？那正房呢，就被工宣队给占了。工宣队的头就是陈慧欣啊，也就是我前妻的爸爸。啊，就是这么回事。这么说，你们俩还算是青梅竹马呀？哎，还别说，哎，算是。这么说也成。哎呀，那陈慧欣啊，独生女，在家里呢霸道，事儿事儿爱拔尖儿。这大了以后呢，这爱臭美，好打扮，爱玩儿，这挺羡慕虚荣。所以说，从性格上来讲啊，你说我们俩根本就不是一路人。嘿，我听着，我觉得你不喜欢他呀，那怎么你们俩又到一块儿了呢？这得说怪我们家老爷子了。这文革过后啊，这个我妈就落实政策，然后这房子也得还了，然后陈慧欣他们一家就搬走。搬走没多久啊，他爸就病了，就把我爸妈请过去了，当场就把这个慧心呢托付给我爸妈，然后呢他爸就去世了。